全不见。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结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阴浮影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恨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寂灭心中莫问觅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寂灭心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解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甲骨刚人无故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逼礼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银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指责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应谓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访道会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终亦
锋刀常弹弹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人乳仙。人肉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身家，去疾安居辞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地。但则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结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将月照，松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。起蛇之心，成巧为。学人不了，用修行。真诚认贼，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坏道心，早晨若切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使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直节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以五灵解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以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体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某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
门开无庸胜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状立中止，明明活次着西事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把东流入池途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力不真不立，妄本妄空。本中，有无记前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除尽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信即真。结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调治。气盛演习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稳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根由人。易得不招无间业，无间放如来正法轮。三坛林无杂树，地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萧侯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莫人情，没人情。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生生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逝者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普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成邓皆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懂信邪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执子为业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依法皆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却业障本来空，会了因虚还宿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立医王真得菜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无生，早时成佛遗今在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真聪懵懂还愚打。只知幻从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劫。有2比丘换银沙，玻璃
里银光真最洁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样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词无异诸，接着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福。佛大千沙界海中欧，后一切圣贤如见佛。无假如铁轮顶上假旋，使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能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疑兔精，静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眼显化在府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地亲。后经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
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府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位前贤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简明，文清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上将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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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以上诵经圆满完成，谢谢各位点燃师，谢谢各位前贤，谢谢诗婷，感恩大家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一同护持，一同诵经回向哦。谢谢，感恩，谢谢，有空来花莲玩哦。好的。欢迎欢迎，谢谢谢谢。感恩啊，感恩简经理慈悲，然后徐讲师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晚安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。回来了，冯叔啊，冯叔前贤回来台湾了。点燃师晚安，后学回来了。哇，王坛主啊，很优秀很优秀。简经理晚安，再见再见。感恩啊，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黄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黄坛主晚安晚安，晚安哦，晚安，明天见，再见了。